八戒告圆佛子心酸肉麻，观一观众儿女一醒尘沙，任假乐受真苦，日夜劳碌对天道做应酬，无有空暇。几多事贪烦情，背礼忘圣；几多事怕模考，心智不佳。这真道有真考，亘古之理，考的是金刚智，美玉无瑕。玉不琢不成器，此语不假。真黄金金百炼，方显光华。一棵树做栋梁，斜枝必去；造工程盖高楼，地基必杂。将人物来相比，一样如是。受打击受琢磨，智慧好发。家贫寒方显出真心孝子，国家乱方显这忠良精华。疾风中显劲草，果然不假；无考成不见时，真伪相杂。修道子若论来亦非一个，屈指算难记载，稍微表发。曾记得姜太公来卖白面，受模考练心性，种种不佳。文王子在游里囚困七载，他何曾不知晓定数所辖。还有这孔仲尼亦受大难，过宋卫受围困，消积弹乏，在陈蔡绝良烟，整整七日。人世圣如风傻，难谈难言。邱长春修道时何等之苦，饿死了七二次，心智倍佳。妙善女未修道，受斩受绞。孙不二游郭烹，面容成麻。今时下教古来，修道相比，这模考清百分，自在无暇。考验的原本是大根大气，磨练的真佛性，大显光华。仙佛圣知阶梯，由思而立，试得透，解得破，极乐得达。为母我定妙计，妙中又妙，将风波遮门面，外暗内华。修天道如果是无有模考，这九寺烟花背皆反婆娑。无有考怎分出余弦真假，又谁肯让谁先端坐莲花。慢说是得天诀，有考有验；得人诀，十年苦，金花头插。众不晓多退至，难为于我，不由我放悲声，血泪滴沙。屡次的为儿女烧书寄信，烧一次又一次，不明根芽。再三嘱再三告，为何不醒？如若是为母训，阴山来压，叫一声众儿女早明心性。任千磨何万考，心无疵瑕。守善道贯始终，恒心久志，存至诚磨自习，无有驳杂。古时来修大道，跋山涉水，抛家产弃妻子，游走天涯。游千山何万水，真宗难遇。将铁鞋踏破了，难觅真法。受千折和万磨，苦难言尽。心至诚感动了，真人点化，试验得果然是真真无假。这方才归古洞，锻炼黄牙。功三千果八百，得成正果，亦不过在气天占得荣华。现今时修天道何等容易，先受点后再修，力化尘沙。此本事应机现，非时不屑。母开恩半修仙，半顾俗家。现如今天时景清凡众圣，用殷勤踏实地，不可偷暇。写一篇写说语，望而醒吧。这非是劝世文，闲谈闲言。为儿女将心血操得碎乱，诸佛子牢牢记，广传佛法。批至此，纸机馆三才烧尽，为母我再上坛再画盘沙。